venga por mí. Aquí lo espero en Miraflores. No se tarde en llegar, cobarde. 他曾是加拉加斯街头的一名巴士司机，后来他成为了查韦斯的接班人，执掌委内瑞拉这个石油王国10余年。可是就在前几天，2026年的1月3日，这一切都戛然而止。他被蒙上双眼，戴上手铐，出现在了美国海军的军舰上。这听起来像是好莱坞的大片，但是却是真实发生的历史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社会切片研究所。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位传奇人物尼古拉斯·马杜罗，他是如何从底层一路逆袭，又如何将一个富得流油的国家带入深渊，最终自己也沦为阶下囚。1962年，尼古拉斯·马杜罗出生在加拉加斯一个工人阶级家庭，成长于贫民窟的艰难环境中。高中毕业之后，他没有继续求学，而是选择成为加拉加斯地铁公司的一名公交车司机。每天呢，穿梭于城市的底层脉络，方向盘成了他最初的舞台。但他又不只是司机，在那个工会被禁止的年代，他冒着被解雇甚至是被捕的风险，在阴暗的调度室里秘密地组织起了公司的首个工会，为工友争取权利。起草传单，策划罢工，他在斗争中锤炼出了日后令人侧目的谈判与动员能力。也是从那个时候起，司机马杜罗蜕变成为了领袖马杜罗，一位在底层淬炼出来的抗争者。马杜罗的命运因一个人彻底改变，乌戈·查韦斯。上世纪90年代，查韦斯因政变失败入狱，多数人呢视其为政治终结，而年轻的马杜罗却视之为机遇。他积极地投身营救运动，成为最活跃的组织者之一。这不仅是一次救援，更是一场无声的效忠仪式。查韦斯出狱后，看中了这位出身工人、眼神炙热的年轻人，视其为革命的火种。1998年，查韦斯创立了第五共和国运动，而马杜罗成为了首批追随者与最忠诚的助手。从此，他脱下了油污的工装，换上笔挺西装，从地铁隧道步入国家政治舞台，不再只是为几十名工友发声，而是为整个玻利瓦尔革命摇旗呐喊。进入政坛后，马杜罗升迁迅速，从制宪大会成员、国会议员到2005年出任国民议会议长。但是真正改变他命运的是2006年查韦斯将他调任外交部长。一位没上过大学、毫无外交经验的前司机执掌外交部，在当时呢被视为是一场豪赌。然而查韦斯看重的正是他来自底层的韧劲儿与绝对忠诚。马杜罗也出人意料地展现出了外交天赋，没有传统外交辞令的圆滑，只有直率甚至是粗粝的言辞。他在联合国和美洲国家组织激烈地抨击美国霸权，曾当面斥责时任美国国务卿的赖斯虚伪，也曾为声援巴勒斯坦怒摔话筒。这些举动虽然招致西方批评，却让他在拉美左翼和委内瑞拉底层民众中声望飙升。他将工人身份转化为独特的外交武器，向全世界宣告，即便出身卑微，也敢直视强权。那个看乘客脸色的司机已然成为代表国家意志的国际旗手。如果说外长的职位证明了马杜罗的能力，那么2012年被任命为副总统则是他命运的终极转折。彼时呢，查韦斯癌症恶化，在哈瓦那的病榻前，他没有选择资历更深的老将，而是将马杜罗招至身边，紧握其手，并对他说，如果我无法战胜病魔，这个国家就交给你了。2012年底，查韦斯在电视讲话中向全国宣布，马杜罗是真正的革命者，并恳请人民在他身后呢选举马杜罗为总统。这道政治遗嘱呢，如同加冕礼，将马杜罗呢从执行者一举推为继承者。从加拉加斯地铁驾驶室到副总统办公室，近30年的攀爬，马杜罗完成了从服务者到统治者的彻底蜕变。他不再是只需要对一车乘客负责的司机，而即将成为掌舵委内瑞拉这艘颠簸之船的船长，而前方注定风高浪急。2013年3月5日，查韦斯病逝，举国震动。对马杜罗而言，这一刻既注定又沉重。他不再是查韦斯身后的副手，而是必须要独自掌舵的临时总统。
他首要的任务就是要在大选中击败反对派领袖卡普里莱斯，完成查韦斯的政治遗嘱。然而挑战空前，国内弥漫着对这位替补的质疑，他够格吗？能延续玻利瓦尔革命吗？反对派更借机挑战其合法性，试图将他拉下台。马杜罗则打出了最擅长的情感牌，走遍全国，反复地播放查韦斯的录音，高呼投票给马杜罗就是投票给查韦斯，将自己塑造成了革命精神唯一的继承者。最终他以微弱的优势险胜，正式就任总统。但这只是风暴的开端，他坐上的不是宝座，而是一艘正在漏水的巨轮。马杜罗执政10余年，其治国方略始终围绕着延续查韦斯遗产展开，但政策的选择与现实脱节，导致国家陷入更深的泥潭。上任初期，马杜罗全盘继承了查韦斯的高福利模式，他坚信石油红利可永续。然而2014年国际油价暴跌，委内瑞拉这个石油出口占外汇收入 95% 以上的国家，瞬间就丧失了财政支柱。但是他非但没有推动经济多元化，反而是加倍印钞填补赤字，从而引发了史上最恶性的通货膨胀。2018年的通胀率高达 130万，玻利瓦尔形同废纸，民众的工资买不起1公斤的大米。面对物资全面短缺，他推出祖国卡系统，将食品、药品等基本的生存资源与政治忠诚绑定，只有登记支持政府的公民才能够领取配给。此举虽然暂时的维系了核心选民的忠诚，却将社会福利工具化为政治控制手段，加剧了分配不公与人道危机。经济崩溃激化了社会矛盾，反对派的力量崛起。2019年，议会主席瓜伊多自封临时总统，获得了欧美等50余国的承认，国家陷入双政权的僵局。马杜罗对此的回应不是改革，而是全面集权。2017年，他绕过了民选议会，强行成立制宪大会，赋予自己无限的立法权，彻底瘫痪了反对派的制衡机制。另外组建了超过200万人的玻利瓦尔民兵，配发武器，充当街头镇压力量，压制抗议活动，将军队深入卷入经济，将领掌控石油采矿、边境走私等命脉产业，使军方成为政治利益的共同体。这些措施虽然保住了权力，却摧毁了制度的合法性，民主倒退至威权统治。在马杜罗的统治下，委内瑞拉从拉美最富裕的国家沦为了最大的难民输出国。根据联合国数据显示，截至2024年，超770万人逃离，占全国总人口的近1/4，而留下的人则深陷贫困。全国 80% 的人口生活在贫困线以下，60%的家庭每天难以保证2餐，医院缺电缺药，婴儿的死亡率翻倍，而首都加拉加斯的贫民窟在不断的扩张，而政府却将有限的外汇用于偿还外债或进口奢侈品供精英消费。美国自2017年起对委内瑞拉实施全面的经济制裁，冻结其海外资产，禁止石油交易，切断其金融通道。马杜罗转向俄罗斯、伊朗、古巴和中国寻求支持，俄提供军事保护，伊朗协助炼油，古巴输出情报监控技术，中国则以石油换贷款。但是这些援助都杯水车薪，无法替代正常的国际贸易体系。委内瑞拉被排除在全球金融与供应链之外，经济进一步的黑市化、地下化。2024年，马杜罗开启第3任期，提出了 7T2030 计划，宣称要发展农业、矿业、旅游业，实现去石油化和经济复兴。然而，在基础设施瘫痪、资本外逃、人才断层、腐败横行的现实下，这一蓝图缺乏可信的路径。民众早已对宏大的口号麻木，他们关心的是明天能否买到面包，而非2030年的现代化。马杜罗的治理逻辑清晰而残酷，以政治忠诚换取生存资源，以暴力机器压制异议，以反美叙事凝聚残余的支持。他成功地守住了权力，却让国家付出了惨重的代价，经济崩溃，社会撕裂，人口流失，国际孤立。他站在总统府的阳台上，脚下是灯光闪烁的贫民窟，那是他权力的起点，也是他无法兑现承诺的无声痛斥。路已过半，但是国家仍在下沉。
2025年1月，唐纳德·特朗普在总统大选中胜出，重返白宫。这对于远在千里之外的马杜罗来说，无疑是一个噩耗。特朗普政府一改此前民主党政府口头施压、经济封锁的温和姿态，直接祭出了极限施压加军事威慑的致命组合拳。他将主宰西半球列为国家安全的最高优先事项，并公开宣称，委内瑞拉是美国后院的毒瘤，必须彻底切除。特朗普政府认定马杜罗是委内瑞拉一切苦难的根源，也是美国在拉丁美洲影响力的绊脚石。仅仅通过制裁和封锁已经无法满足特朗普速胜的需求。他需要一个大动作，一个能向全世界展示美国霸权不可挑战的标志性事件。于是，一个大胆且疯狂的计划在白宫战情室和五角大楼之间悄然形成，直接抓捕马杜罗。2025年12月23日，美国通过秘密渠道向马杜罗发出了最后的通牒：离开委内瑞拉，逃亡土耳其，可保全性命与财富，否则美军将亲自上门邀请。马杜罗愤怒地拒绝了。他不相信美国人真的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入侵一个主权国家的首都，强行绑架其民选总统。但是他却低估了特朗普的疯狂，也高估了自己堡垒的安全性。Venga por mí. Aquí lo esperan Miraflores. No se tarden en llegar, cobarde. 2026年1月2日深夜，美军发动了代号为绝对决心的行动。CIA 提前策反了马杜罗身边的安保人员，掌握其住所的结构与作息。三角洲部队在美国的秘密基地反复地演练突袭流程。150架战机瘫痪了委内瑞拉的防空系统。特种部队乘黑鹰直升机低空突入了加拉加斯，在5分钟内破门而入，将熟睡中的马杜罗夫妇从卧室拖出，迅速押送至关塔那摩，再转至纽约受审。马杜罗被捕引发了国际的强烈反应。联合国安理会紧急开会，中俄伊等国谴责美国实施国家恐怖主义。古巴宣布32名军事顾问在空袭中丧生，全国哀悼。拉美多国召回驻美大使以示抗议。在委内瑞拉的国内，反应则更为撕裂，支持者怒不可遏，数百万的底层民众走上街头高呼：“马杜罗是我们的总统。”他们视此次抓捕为赤裸裸的侵略，认为美国剥夺了他们选择领导人的权利。加拉加斯、马拉凯等地爆发了大规模的抗议，部分民兵组织誓言武装抵抗。反对派的态度则更为复杂，虽然长期反对马杜罗，但是许多人也谴责美国越界。前反对派领袖卡普里莱斯称：“我们不要独裁，也不要殖民。”政权真空加剧了动荡。副总统罗德里格斯火速宣誓就任临时总统，但是军方内部出现了分裂，部分地区的将领拒绝效忠新政府，首都陷入宵禁，超市遭抢，社会秩序濒临崩溃。对特朗普政府而言，这是一次干净利落的战术胜利，但是对国际秩序而言却是危险的先烈。主权、合法性、国际法在美国优先面前彻底碾碎。而对委内瑞拉的人民来说，无论是否喜欢马杜罗，他们亲眼目睹了自己的国家元首被外国军队从家中拖走，这种羞辱感远比通胀和饥饿更刺痛民族尊严。愤怒正在街头蔓延，内战阴云密布。马杜罗虽然倒下了，但是委内瑞拉的苦难或许才刚刚进入最黑暗的章节。回顾马杜罗的一生，充满了戏剧性的色彩。他从一名普通的巴士司机起步，凭借着机遇、忠诚和政治手腕，成为了委内瑞拉最高的领导人。这本是一个励志的故事，但是掌权之后的他固守僵化的意识形态，未能够应对经济挑战，最终导致了一个国家的崩溃和无数人民的苦难。而他个人的结局更是充满了讽刺和悲剧色彩，在自己的家中被外国军队逮捕，从一国总统沦为了阶下囚。马杜罗的故事是一个关于权力、理想、失败和代价的复杂样本。它提醒我们，领导一个国家是何等艰巨的责任，而错误的决策将会给一个民族带来多么沉重的灾难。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